接下来，让我们跟着大风哥哥一起来学客家谚语。黑眼青神气，欢迎收看《黑眼青神气》，我是太风哥。今天要教大家的就是，有时上一后，莫是有一丢。这个意思就是，平时如果能少吃一口饭，必要时就有一斗的粗粮。譬如小明出了意外，还好平时就有储蓄的习惯，让他度过了这次的难关，真是有时上一后，莫是有一丢。大家听爱各讲一拜，有时上一后，莫是有一丢。暗自说，涨来了。